对，好嘞。没火车吗？你来？哎，那切的快，尝尝味儿。那几块钱都能尝。尝10块钱可以，再尝10块冻肉。一共是10块26。几个你们？啊，2个加菜的好。可以，一个不要还2个都不要？2个都不要辣椒，好的。哦，播到0点吗？要不然后边有的就我一下播，后边来讲就到收摊了。好的，一个不要辣蒜，2个多，一个不要。多放点螺丝椒还是普通辣椒？不是，多放那个，还是行，那就放辣的。那加2个菜不要辣椒蒜，什么？加2个菜不要辣椒的。码在那边。你没吃了吗？哦。24。2个菜不要辣椒。微信收款24元。兴学点关注私信啊，点关注私信。那有螺丝椒。来，这个没有辣椒蒜的，拿啊，好。嘿嘿嘿。这时代，哎，还是一刀就讲好的。尝尝我冻子肉，自己熬的冻子肉，尝尝，那吃透没？这里边现在你给尝尝味儿嘛。不是，我叫你尝尝味儿，你尝尝味儿吃咋样？哦，那有切的现成的块儿。哦，你先尝尝味儿，自己熬的。你先尝尝味儿再说。哦，好吃再弄。啊，可以尝10来块、15块钱都行。可以尝尝味儿，你先吃。好。嘿嘿。要不然有的人不知道的，尝尝味儿。几个兄弟？好嘞，辣椒蒜、肥瘦都要。可以哥。多钱都行，吃这东西。微信收款10元。他把那个加完给你尝。2个16。你站这里照到，你站那肯定照不到，你站在那里照不到的。2个12。来几个？好，辣椒蒜，好，来拿好啊，好。2元，微信收款10元。没事，好嘞。别吃嘛啊，有点来，你现吃最好啊，拿焦焦的。来，好，8块。同样的流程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是吧？是吧？是吧？好，那4万，好，这个冻子肉，好4万饼。5万多，你